白子会腻点，虾子会稍微好点。跟你说，做了中药有点不行，放点红参，就是冒油了，就是吃不饱了，这没吃饱。就是因为有光才是对的，我有光我就有光源了。你要有光是不是好？你看他发的时候看过有光光。这个胶的话就行了，你看，这都没有胶，这后边都没，这后边稍微有，这边这是后边那个烟没抽抽好烟的话，这个前面基本上没有胶，你看，肯定有黑边，白色会有，红色的你看不出来，白色是最明显，这没办法，对，就用再好的机器抽都会有黑边的，你看，但是它有些眼儿自己做的不好，但基本上都切掉了，对，很小的眼儿切掉了。后的纸会更好些，稍微再厚一点，但太厚不行，比这纸再厚点是最好的。这纸过薄，但是没有那么大纸了。这种红的，白的后边，红的切出来会一点。